Tander Sotur Tongan Jictinana Dixel Hummer Bacons Tander Tombi Chuji Chambepa Samberando Batam Chidanders Arial Hayekaton Loton of Generkade Trulum Tagdame Canam Tan Roakanji Danam Chezumper Tamchiderkade Daki Churtano to Quardan Sav Lamaran Bochi Daki Shore Bamil Danzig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zonti, Cosson to Jing with Saldo Solo comes out or some Garvel Kerasa, Pamakara Jimba Nyahunga. Sozra Namur Tirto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rvandi Zolan Zibi Gentugum Chornita, Tugilon Torniam Bim Tamava. Not to the Tamber Ribi, Terjuchan, Corn Chukar Tobel Honcheneba. Timmy was the Javla Sorvandi, Kipshak and Chinandola, Gypsy. Timmy the good zerion to terms of the water salon and Namkin and Joropa. Jimmy Darlampi, Javla Solva and Paban Jictina one suit to Gentle. Drua Tarlan would be Teoconan Choro and set on the Honchin and Joropa. Jimmy the Jelly, Nyakara Solva and Sherter Jelly, Tibo Javala. Non tribune one shoe Hawar, someone poncho, Dungala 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ugh Solva and Tomava Jibdirson, Bouton, Mantle Manrung, some domes at the bar, Savlama, Dirsa Chuji. Tambi Nimi Javla Solva and Sam Chokchan Kurung and Jimbamala. Kanabza Churkur Tombal Honchinaba, Nardan along to the Zobal in digital. We're meeting a coma Borosolova and Tonjidr Gombi, Shanlava Sim Lapo, Sim Yerik Ton Jimbi, Rangelaton. Ron Gombi Trotsaderni Bata, Helter Timium Chabao, Domizala, number of Sanchivica. Quite to be Janson, Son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lvandi. Corson to give Shenji, Labdo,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ar, Shenjilo, Rixton, Kijenkum, and Lapi. Choose the Domi, Tumtan, your baton, comes a chirking or Roxy, Jim Chotan Barnay, Gibson, Renew the Tandu Jelsev quartet. Choman Sosur Uncle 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n, the woman Chiji, Potana, Tirsum Sergi, Kanjing, or Nide, Ransom Churka, once more Tom Zadaba, Sav Lama, Namla, Solva, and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n stanzambi simni de tolvata, varto gotsal rongo kibar. Tirsum dirsanamji tuji, chindiranji de tolvare senji, lo nam katan, yambi simchin tamchi tonta. Yon tabra zobi senji, kevji ki ngata damba, chaptok dorjin chensimbo, compons kessin daniel la tobrepsia. The top of Savage, Zobachimbo, Honchiniatic, one to tree comes of La Mijalno. Hansom didn't the Johnny Chapripsi Bala, Tomara, Laton, Varto, Jonton, Tamran, Juton, Somio Bali, Titombo, Laton, Son in Varto, Jonton, Shabak, Camians. 给你大恩根本上师，祈祷大恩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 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积生整的师生五之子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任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哦，从东天你来啊，他们西安住的，他们那个安住，你们那个是吃了，你能跑一吃的。 Sumio Ballet, Titombo,
capri tombo tenilla tanjurni berkavata se martabatan kuriniermi legimde tan taripan yokin tambada tuyo bale ti tombo tanjurni berkavata se martabani de konde soni tan semban kuri niermi shabak capris 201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3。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丧失分6。而下曼难得和寿命无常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3，轮回过患。哦呀，当你把关下khuri dungal la khuri dungal shir sambata shir ritu sosok dungal la samba ni yo bale ti tombo de son ni ba kamien so 而轮回过患有分为思维总的轮回的痛苦和思维分别思维，就是6道过子的痛苦。而第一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2。哦呀，当今年啦。ngan son sem dan turi sem je dungal sheba yo pali ti tombo ngan son sem je dungal sheba de kars kond soni dan terang ge kasna turi sem je dungal sheba ge kaptis 而此有分为3道和33道之痛苦，那么就是32道的痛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33道之痛苦。tourism la mata hata hama ing dungal sepale ti tombo mi dungal sepak captis 而33道呢，有分为人道和阿修罗和天，那么就是今天所选的是人道之痛苦。mi dungal sepala mi dungal la sai dungal samta stiga nanchik dungal chochimo jetan mandopa tod kiru dungal tan dopa tod makiru dungal tan nin shamba tan trarti tokba tan dar dawa tan trarti tokba ke dungal sheba le ti tombo sai dungal chimbo sam sheba de ngon de sonen tan dungal ji cho chimbo je sheba kapt tenilla ji dungal da ga dungal da na dungal sam kon de sonen ta terang ke kapsen chi dungal sheba kapt 人道之痛苦有分为3根本苦和生老病死4大苦和不欲令苦、求不得苦、爱别离苦、缘憎会苦、此等苦。那么此中的就是说3根本苦，那么就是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生老病死之4大苦当中的生老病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死苦。也对。等地个呢，打ndırtaw ke khuri dungal tala nyan ti ton te semla zon te jimber te khuri dungal tala lo jandal khurwan te dungal ke ramji chanz jimber te rang semjilla lorti martik vart gongon ris 那么此等就是轮回之痛苦。宣讲知识，宣讲知识要认真的听，听了以后，那么宣讲此意要纳入相续，要铭记于心。铭记于心，不光要铭记于心，而经常去修心，就是以此痛苦而修心。也就是说，那么此轮回是痛苦之自心，那么就是一定要脱离的这种处理心为升起之前，那么时常要去这个以痛苦思维而去修心。다 듯함치때 코르 등알들라 티 젠들라는 데런 그 곰고너리나 마르토는 티 젠들라 곰마텀나 코르와 토마 미파네 dag 신진진 곰드타올라 고윤드랑 데 뉴모바 쳬던 모습라 고윤드랑 손그
ring jilla ngin chung samba ze karok zon ji zi jo kamu yunrin ti jindla gumji de karchin ris 因此，知过时常及此痛苦而及修心是非常关要的。如果没有时常去修心的话，因为就是无始以来的这个我执魔熏习和就是说烦恼熏习之过，那么就是自然而然在你的相续这个出离心升起是很难升起。因此，知过时常要以此轮回之痛苦而去熏修而修心的。您这样子个说是嘛是谁就是有那的，对么是个潘图有那嘛的是就来进那个。相续会升起，就是刹那心的出离心。如是的刹那心的出离心在你的相续升起，那么此对你是意义不是很大的。或者那您种说什么人都就起么子的人呐？但是别人咱们这我们苦哇个dungal，苦哇的dungal这，我们苦哇里塔古三就是个三把嘛，落单的借用，用上一个假使。考证个民众的抓拿门日，考证个民众个三八得到别人的记得呢，积极面这个心的嘛啦，的沙漠着，心啦民众个三八亲自结果什么，结么特别是有记得，用那因的话买那个用民众个三八的出来接通，得到了。ingin jong shisi ma senere te zamzi ke yo na ke te chuba ke tan chor na maris 那么什么是刹那的出离心？比如说今天就是说这个出离心升起之时，知道一切都是轮回，这是痛苦的自心，而且就是欲求这样就轮回从轮回的痛苦中脱离的这个从内心深处能升起的。那么今天有，但明天呢？那么这个出离心是没有。那么寻觅也无法，就是去修的话，那么自然因为这个心坚硬之故，无法自己的相续升起。那么此等等的第二天又会这样一种出离心升起。那么升起的处理心是叫刹那的处理心，那么此处理心，你这个修行相圆满是无法做到的。哦呀，这当然人中国三百元呢，三年面呢，三年元哪个一面呢？当然俺做元呐，今年中三百元呐，多讲十多面呢。他们人家的吃起来的呢，他们人家的人格大容。那么，比如说今天有处理性，而明天没有；明天有处理性，后天没有；早晨有处理性，下午没有。那么此等是什么过患所致的呢？那么自然就是说对这轮回过患就是熏修，那么就是没有熏修大量之过，那么会造成如是之状。침묵금 탐나디 야와 잠즈그 ninjung sambata jilla tambuz toyonere 침묵금 마탐나 디야와 잠즈그 ninjung sambata tambuz jilla 금 탐마르스 你经常去熏修的话，那么在你的相续的这个处理心就能稳固。那么如果没有经常去熏修的话，你相续的这个处理心是无法稳固的。天地거는 ninjung sambanda Lord number jetala gumda the ninjung sambanda dear gentle me patang korala tanduk sambaz tat yogun ris 因此知过此处理心是要时常去熏修的，也就是说从轮回中脱离的这个处理心，以实验你心熏修以后，时常不间断的在你的相续能升起，应该如是而做到的。ngancho ngi chinamba la jin yena la marambo chi to son tar son dokor gomba ke nanga muzga tap chon chon ni yo neris tap chon chon ni sikola padur senere sikola anjik seneris te ni ga de chonti lo changa chidug togni zonte konyan dokor gonna ata gendam pala chandin nyambran jonditi tini zonte konya zanta mandran zke thumboz yenris
那么自然词在以前也讲解过，那么自然就是喇嘛仁波切也经常讲这个公案。那么以前在这个多国寺就有2个小僧人，那么一个叫巴德林呢，巴德一个叫安静。那么他们2个从小就非常友好，那么最后就15岁，大概15岁左右就出家以后，经常在多国寺就是说给僧众就是行堂。那么此事就是他们之间比其他不一样的，非常友好。这样你个看图的单呢，你当库瓦个东人的嘞是塔古，等库瓦个东人的嘞是马特纳，这木罗个呢，等这个呢你塔个只等库瓦个让一个帕马、钦桑、尼迪、杰西、龙雪。的他们知道呢，那的古麦克，没得巴里，但巴麦克，得巴麦克，这嘛没那么大个呢。的啦，现在你等可完呢，吃到毛什么子，怕嘛年来是中开的那个，这个没通过呢。第二个呢，的当比去样得巴子，做不得的，当吃些个，我也别说出来，心这么高的，看你个，的看都注意呢的是。那么当时他们就商议，就说因为从这个就是应该从这个轮回的痛苦中脱离，如果无法从轮回的痛苦中脱离的话，真的是没有任何意义。而现今在家乡的话，家乡的亲朋好友、财物，如是无常之自信、痛苦之自信，也就是说，没有恒固性的，那么是如梦如幻的。如果贪恋着他们，或者说扶持他们的话，自然就是无法修成之正义。因此之故，应该远离家乡，而移至寂静之处，如是做了商议。也得看图呢，这你看图呢，打的。把这的安吉尼个个的吃几个呢？的我们别人出来种的日子，我们别人出来吃几的种的，他的这个把这些的的安利上的日子。那么就是如同他们商议般的，他们就一生当中一直寂静真处。那么如是就是说，巴德和这个安久就一生当中，一直寂静之处，最后在寂静之处，这个巴德就如是就是疾病而圆寂。第巴德的第一个是的安吉是的，但是可可是话的哩，都宣扬的巴德的呢，那么的不。的巴德松，他就当欧尼个当吃几个古的记得，他当然通松的嘞，是的，的安几个巴德等着送达人的意思。那么当时就是说实现并相，就是圆寂。圆寂之时，这个安久就来到巴德这边，就是呼唤着他的名字巴德。我们俩一生当中等待的这一天就到来了。如是就是说如是所现的。得到因的人说，当时安吉是就对他这个安吉个这个安吉的哈人的自然创的。但到这个人呢，也只能有这个这个karma是的jamda的，这个karma是印度的就把安吉个这个样说，拉玛仁波切关键讲문제인的是。那么就是当时的这个安吉圆寂以后，就是这个转世再孵化，就是属于现今在这个雅清常住的叫干妈活佛干妈，就是以前是这个断发在的安吉的这个转世是人江大的，那么就是此活佛是喇嘛仁波切所认定的。他对呢，他就把安吉个这个的，他安纽卡玛呢，的喇嘛仁波切个。lumma de jirda de lama rambuchi ge tuji jer gombache jimbata stok tuji jer gombache jimbata onate puyona rzukba chimbu ko onate stawa jimba lam chongon de jir yon zge terta yon tan ta rdamba ge chirkez yon ris
那么如是般的就是安究的转世活佛，就是些安牛干嘛，就是他就是活佛。那么如是般的他现今的话，也成为喇嘛仁波切的弟子，喇嘛仁波相续的密意千亿主他的相续，他如般的证悟，也就是说大圆满之见解，现证是见解，如是居住功德的，那么如是以为上师的。也得到的。这安吉的把地这个这还人地的自然创生呢，但是样人个公巴这个呢，打算公路还能这个是人家的地么这个的，样做把新布个，打多的呢嘛，这把个呢的多把我的这样呢，这比啥个啥个样呢？这是个人重要的日子。那么当时的这个八地圆寂以后，就是有转世，现今在其他的寺庙是现今应该是60多岁。那么自然界也是证悟大圆满，现证大圆满之见解，也是成就，那么成就居住功德的这样一位上师。也得到的。他这个你看到呢？公路正个上的，苦瓦拉东个个让子真是也不得稀的。Lord Tonamba, Jigon, and the Jet of Jean, Ta Chur Mason, Wau Chap Mason Gavart, the Ninjong Samba, and the Stout, the Jaram, you know Maris. 如是般的两位尊者，也就是说，从15岁开始就认识到，那么轮回是痛苦的自信，从此以后就以是严厉心熏修，在未断气临终之前，那么此严厉心在相续是从来没有分离过的。但得到空难把你个个那切实个温别的出来，这么的，但一定苦完的，的德化没去，一定苦完的，没得巴里，一定苦完的，东个了巴里，一定苦完的啦，地瓦没去，一定苦完的，没lâm的，一定苦完的，吉马里，但。Dimber Tribazan and the Con Mibber the Hidden, the Circia Wimber to Landrum dead. Ta Tahuata, Tamba, Diva, Tantaba the Carazinante, Tambichu to go drip that Zobisanji compound, Derry, to our gonded, Circian and the Rutrodandum dead and the Ninjungo Samba, the Zipsi, the Rutrodandum dead, the Tambichu Jumnaka, Jivity, Checkaton and Matuatan and the Drumneris, Tim Jivit, check out to something on the Tartan and Anyo Karmatan and the Azen Public Triskata, Yundan Damba, Sartondican, Zoachimbo, Stavata, Tony talk down, Timothy in the risk. 那么如是般的，他们就知道此轮回是痛苦之无常之自信，不是常有的，是无常之自信。那么就是说，同样是痛苦之自信的，没有安乐的，同样就是说是不是稳固的，如梦如幻的。如是认识以后，一生当中依着这个基金之助，以实严厉心而熏修法。那么熏修法如是，就是说，因为此等是根本就没有意义的，就是无常的，没有恒固的。认识以后，一生当中修持，修持以后，那么最后的修持的果实是什么？那么就是现今，那么转世阿耨干阇活佛或其他的，就是另外八等的活佛如是转世般的，那么转世以后如般的能证悟大圆满之见解而居住，就是如是圆满之功德，就是如是，就是他们一生当中修持佛法的果实，就是如是的。对，会等着是到这个用特大个拉马人不这个第罗吉的，趁着这个年波的，趁着这个伽莫这个等着上看年纪那个看感情那个，他看那第三这个看，他们确实上级没上拉马人不这个，那么那都上但是。那么自然就是在座的大众应该如般去奉行。喇嘛仁波切经常也叫教诫弟子，那么此公案是多么的悦耳，多么的欢喜。那么如是的多么的悦耳和欢喜的，如是再没有更深的这个是教员所赐予的，经常给弟子们赐予如是般的教诫。他第顿的这个迪娜牛牛子，么个这么，这里是呢。Pabdi, uni tsirsiga gudjo terrain tonnerie, tabzin, tsirsiga gudjo terrain tonnerie. Tat, usagam tina, chig nyanko, chig argago, chig te mara
잡추 챕르chân 뜸 치즈거는 때 추르 냠보즈리 그 어째 이직거는 말이든 뭐마 추 남도서 저처럼디 뭐마 때 한그다 추즈 머고는 데서 옛날에 如是般的教养归纳的话，就在归纳在一句话当中，把我们一生等待的词义给已经到了。那么自然就我们去听的话，好像这个没有什么悦耳的，没有什么欢喜的，好像没有什么很神圣的。但如果是一个真正的修行者的话，那么自然他是非常悦耳、非常欢喜、非常深奥之教言的。对，哥哥，这人道呢，大今年办的呢有次谈起机。 ran jaga sambat kar payir jab dil meir tant blan lever ton chagman ko sachare te ta kurwa dungal karam chanze yemberde hi kurwa martaq baz yemberde hi chwaina martaq ba yemberde hi tan dirta santa zagan tan chwa gugna yon rena chwa gugna yon 단 치와 그나용 디타서 다 파일 잡들 매일 땅들나데 단 치와 극터 고너리나 마르토 자가서 치와 파일 잡들 따로 내용다데 용 코르와즈 침보즈 프렌드든 코르와 총총즈 드 디나 디 돈지 메너리 고나 다 파일 잡들 매일 땅들나데 치와 그나용나 치와 쇼이 값스 다 가와yon, 주와yon, 그가 치와 송이 값스 둥갈민, 치와 송이 값스 디와yon, 치와 송이 값스 마덕바가 나와민, 딱비 나와yon, 뜻답스다 아용다 고너리스. 那么自然就是说，在座的大众应该说是有这样一种欲修之心。为什么呢？抛弃故乡，就是奔赴异地，不远千里来到这里。那么自然就是认识了，那么轮回是痛苦之自信，无常之自信。那么死亡是恐惧的，如是之心，而就是放弃家乡，奔赴异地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应该如是，而就是说如是而做到，应该如是做到，也就是说应该做到的。如是就是说。 那么自然就是说，临终的时候也应该做到，就是说没有恐惧、没有害怕之心，也就是抛弃故乡、奔赴异地之时。那么自然就是说，去干是东尔没吧，你这个没吧？哦，马达巴个那阿面的，特别像咁个那阿样的，啊，点是过那的。 同样的，你这个抛弃故乡、奔赴异地以后，那么再抛弃大家、再建立小家的话，自然就没有任何意义的。同样的，你抛弃故乡、奔赴异地以后，自然就在临终之时，那么自然就是恐惧、害怕、无常、应该没有，而是说欢乐，就是清净，就是说欢喜，如是而就是迎接之死亡，应该如是而去做到的。哦，也对。 तास्तान दोंसुम गोंकारी दोंसु गोंका मन जमांडु चुचो जेपा गवालानो इंसाक न ठका जक्साति किने दि हाति मांकमना लामारम्बोसी को लोमा टर्गन जगा लो दंच तों टुरेसे तिमसे न्यो दनाल yak tin kungatsi si yorchi tenduse ngatese ta chundunda kana na mankana son yarton 야르톤 단나 그 만바가 지금 못hab거는 세다 야란다나 토나 만케나 나다다 노르공악시 손디까는 뭐마 딴네 치와라 직적 딴네 미치 아군 치와라 둥글 뭐마 미치 고가 치와라 둥글 딴네 다쿠 직된 디문 코르와즈그나 같이 쩌나 그 도직 삼바 미트 그 티 젠틀라 라마타 드라바 미트 티 젠트 라마 셈토코 멤버 티 땡코는 티 젠틀라 다 조과침부거 타와 라마타 투 위르미트 티 젠틀라 티 노알라 다 답이 나와
코나 마르토 생금 그나 마르토 다코 메크네 틴디코나 다코 더 흔세죠 코 아마츠탄네 메크 코 치생 두지토나테 치와생 두지토 코악탄네 메크 컨트롤다는 치토과 셈거 등할때 조가침부 그타와토도 트롤 조지 마르토 코 khwaseji 메크지데 가르가유데 나타나 지그다 팀다리스 比如说，昨天下午就是说，下午这个传完窍诀之后，8点9点之间，那么就是有一天妈妈和这个时间，那么就是有一位老僧喇嘛仁波切的弟子，76岁，身重因为到汉地很多医院去医治无法医治，回到此医院当中去请上师去医治。那么上师去了以后，当时这个僧人，那么自然就是对这个临终，因知道无法医治，无法医治对这个临终死亡没有任何恐惧，没有任何痛苦。那么自然的时常与上师是从来没有分裂，心中一念着上师，也就是大圆满之见解，上师与自性无二当中，也就是说他的这个就是死亡的这种妄念，就是说这种已经在见解中，也是上师与自性无二当中见解中已经解脱，没有任何痛苦，时常与上师没有分裂，而且显现的都是差度，对于死亡没有任何恐惧之兆。那么修行的果实就是如是的。치와생도지 그 세마르 넘버 똑과 딘 치와생도지 뜻다는 데 라미트다 위르메 치와생도지 디 치와생도지 뜻단 조가심부타와니 위르메데 지선디긴 관 치와생은 다스가 맥스 단 친치세나 코 트롤손리 다그 정금 그나와다 라미나와 마르토 코 하르지 맥스 딘디다 콘 친치세나 트롤손나 마르토 담은 치와생은 다 가가지 코 다 흐지지 요사맥 다코 이치진 딴니맥 세데데 람마그 과든 람마그 과든디 람마그 ტრ응그리 람마그 투지그리 세데데 tun주데데 소르와타데데 가르가이 tun주다야그스 那么当时就如实陈说的，他这个死亡的这种分别念妄念与这个上师的意，就是上师，那么就是没有，就是相融而解脱。同样与此见解相融当中，根本就没有，就是说死亡之状，也就是死亡的话，那么在他的相续就已经没有这样一种分别念升起，已经在解脱当中，自然就是显现的是上师，显现的是差度。那么此时的话，他对上师是就是说也是上师的恩德，上师的大悲所赐予的，那么如是在欢喜这种。다들다스다 우선다나 요츠금 보고 더 어떻사면이 거나 더 어떻사면 되게 다단닌 처음을 딱 봐도 로르도 남짓도 되 곰다다 팀즈용 어떻다 거는 가로 삼타요 다디그 팀즈용 탐는 말이스 在座的大众都是欲求这样能在临终之时如是欢喜而去迎接，有这种欲求心到这里，那么由于这样一种欲求心的话，现今的话从十眼里心开始而如是去熏修，不然的话你远到二里到这里寂静之处，光是坐在那里没有依教奉行的话，你如能做到是无法做到的。对的，那的치와 그 등을 맥싱도 지키르지나 군 치와 등을 삼지 그 셈다 라미 투니 위르메든지 치와 생도지도 그 나와다다는 정금니야 위르메든지 선데 대다고 치와 조르손을 조르너리나 마르톤 또 콩 치와 생데 다치가 맥 지데 가르가이 다 팀은 조 어떻게 삼지 챘나봐 셈라 리와요 셈라 뜻담 조 어떻게 삼지 조 탑고 삼지 땀짜요 तरतावजन जो थप गो सम जग तामचा तेतंग ता चुन जिजे शेननदा शेनमन नबा थामचिक्योन तुआर गोस 为什么没有死亡？为什么没有死亡的恐惧呢？也就是死亡之往年跟上师的一相融之后，那么这个往年就没有了。同样，死亡的显现与插图相融之后，那么自然此时只有欢喜，没有死亡之状，已经解脱了。如是之般，那么你们有欲求的话，那么有没有这样一种心？就是欲求要做到这样，有没有这样一种心？那么有，应该立下誓言。那么立下誓言，有没有这样进去奉行呢？应该这样精进，如是现今起就去做的。디 라르근데 콘 론던치톤 달라레세 곤 론던치톤 던데세 콘로 뇽그 타초키네타 라마름보치에 틴 로뇽그 타초키네네테 나스니 추트데 추즈뇽 왕즈뇽
lo nyong ta su ke na wang ji chu ji lama la tin ne zon te ta kung te lama la ta pa lo ma lo nyong ta su zon te ne ko lama la tin ne zon te lama kung ji de mam ta ji de mam nyong de ta ta te kwa chen ke chong de ko la mi no wa ta na te ta wa tang ta ko jar wa z mer go ni ta ko si ga ga si de te den go te ga ga yi ten ju a ta na da yax 那么如是，那么昨天这位僧人应该说是77岁。那么当时就说，他就如是传说的，他年轻的时候就说被喇嘛仁波切大恩者摄受，从年轻开始就是听过这个上师宣讲法，也受过上师所赐的灌顶。那么从年轻开始就说这个信心没有推断过，那么从年轻开始与上师没有分离过，如是之故，现今的话欢喜，如是欢喜当中而迎接之死亡的。这当得ta chin namba tam chi ko na ta tim sin jo to ta na mar to te tamo chaka phair jab de chur me ta de la de den na yo de sto kam men chag du chaka to na te cha de sa de ta chu z man dum na te ran du rang nyo ze mar to sin de phair jab de chur me ta de sto ji kom ji chag ji te ska jin de ta tam chi to na du jong dung te cholok ta sain chika ka se yan ta sem du on re ta hao lama tan chada tan sa ji to mat sorwan de mat adam tangem chada tan nge nyam sli mat lilo chekor ko wan nge kora ta nga chika ka se nan de in de se ji zon chun de min jiktin de min zge te sem du yon sain te changa khasr jakhor kanang ke neung dong kor mung chaman du semar du ke kan de kh godi za ti da song mo ma de ka mo yin re 因此之故，那么现今大众有这样一种欲求之心，现今就修持应该尽力如是而做到，不然的话，你并不就是抛弃故乡。就是奔赴异地，不远千里来到这里，就是说如是寂静之处。那么光是没有如理去修法，光是说饥渴、寒冷等等状态当中的话，那么最后只罪是自己遭受而已。那么如是，那么自然就是没有任何意义，而是浪费时间。不光是这样，那么临终的时候，那么自然更加会悔恨的。为什么呢？遇见殊胜的上师，如父般的上师，那么遇见如是殊胜的这个是窍诀，那么这个为人修行，而最后就是临终之时，最后就是拍着自己的胸，就是口中悲哀的叫着流着泪，如是而悔恨的话，那么此事已完矣。当你的那下跟都就他们吃的艰难吧，当黑干了好什么个呢？黑干了先来而dunga了没呢？当这是若他阿他的对的艰难吧啦，对下个那里是。因此之故，现今所宣的法，就是你们临终的时候不需要悲哀的交换，不需要痛苦。为了这个去断除此等，而现今所宣的法，就是如是而在宣讲的。黑干了，人个sem lan joba min，积着min，黑干了，人个sem lan gawa yon，diwa yon，tapa yon，特别那玩先跟那玩看那些，黑头说呢。他人都难准的嘞，但是sem整个都难这个，真准的嘞。那临终的时候没有悲哀、后悔或者说恐惧，而是说欢喜、高兴、具足信心，而且显现的也是上师和差度。如是在临终时做到的话，子力也能圆满，他力也能做到了。这样，但他不多当，这个不那的这个人不多当，但是个。anjignia wimbi ritulan dum de khirka de gabjin de strobjin de khison ta khika gabjin de strobjin de khitam ne ranton an dum son retan ta gjanton an dum da ta ta anyo karma tsaran chongdi ge de trik ke stiwa blan da de ta ta wosr zugba chimbu kon ne te rui ton chun de rui ton shed garden ko hum mambo to kon ne te ton de zago gjanton ateri nas
比如说之前所说的这个八德和安静，那么一生当中一直积极之处而修持，最后临终之时欢喜高兴，具足信心，如是而圆寂。那么此事那么自立圆满。那么他呢同样的，那么在转世就是比如说安静的这个转世活佛安牛干嘛，那么此人也是转世做活佛，同样的就是一大圆满法，如是而对具愿弟子利益很多众生，那么是他呢也是如是能做到的。哦呀，他得到的用这个早晚之后的，他罗东南边是的过那里，罗东南边是的拉萨是的那的接巴的，罗东南边是的啦贡巴的，罗东南边是的啦就贡的，罗东南边是的他这个的的孙的位就推这的，啊，搞了钱的日子。因此之故要达到和做到如是之状，那么自然最根本是什么？那么自然就是说修四眼离心，也就是对四眼离心及修心观修，如是也对此四眼离心观察修、安住修、祈祷交替如是而去修行的。对的，可能但是他刚是那么猛个，他罗东南是的高冲子的，如果全部台湾是就是高冲子，他这个3年的嘛的，他马上嘛得罗呢。지금 무슨 안 듣다나 다른 직너리 다 짐바 마이다 직너리 짐바 요냐는 말이나 말도때 차르송너리 다 짐바 침즈 요나는 단 코로안 잠지 때리니 짐바 요냐는 말이죠 라 남통 주냐는 말 지우단 그 남통 먼저 남통 시작 니르 찬스 그 남나한테는 남통 디쇼다는 제가 그렇다는 말이 짐바 이냐는 말이지 침즈 Zimbabwe nyan marje dana te nam to yo tsati Zimbabwe ko tander tawlauna te tabki se gonris 那么如是般的现今的上师们，那么就轻视此前理性而知重视就是大圆满的见解。那么很多人就说不要去妄念、无念当中安住很长时间就可以了，或者有些人说轮回是对轮回的话不要单着，不要执着就可以了。那么自然就说你不要生妄念，当妄念升起，这个妄念是就是无法这个说压制的，就是哪怕这个妄念升起，也就是哪怕把你安置在一个2层房子当中的话，这个妄念是无法制止。同样的，一旦生妄念的话，这个执着自然会升起的，因此这个要断除这个妄念，仍然是要以方便法而让它去，就是说让它清净会断除的。列同不嘛是，罗东南边是的，没得他没子，我说个大家拉马吉巴他们去过呢，去过是，我们这个年我们的，罗东南边是的，因大那里呢，我这个讲呢，他我们这个是我们的罗东南边是的，拉萨是我们这个开始呢，是。因此之故，对一个初学者的话，修行的基础，那么这个根本就是四眼离心。不光是这样，一切主事，那么修行当中这个基，那么就是四眼离心。因此之故，我们应该以主事的主基去寻修四眼离心是非常关要的。你看，对，他呢，去dunga是这个南去个dunga的全部热，现在那个的什么的工作上面呢，他这人个搞是去dunga的下巴搞的是，也就是生老病死四大痛苦当中，生老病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死苦。呀，他。去dunga呢，立马的后呢，当没去，这个同样一个人没有，去错为东边年没个破出当年表但可，出那个生命都几千部那巴拉都。nhân khi chỉ thi Korea hôn ne motivation anh chút chưa đúng al rien sibu nhung long sự的话的没把有点，Kerwan mit luna maton jis mandre ngarsi je digba tembe jopa ne ji ngansong ke dungal tenne ji khan tak Chiva glover lippe nyamga sumbu newa nepe waktan merdugba chen chiva na chikar tranlong tapchen tran simji jikane chiva yinari yeson
那么临终的人，到了临终之时，躺在床上不知其身，见到银尸也是无动于衷的，遭受死亡的摧残也是郁郁寡欢的，闷闷不乐。丧失了遗忘，也只是英勇无畏的这个胆识与不可一世的傲慢，等候在这个前面的，就是说迷乱之显现。已到了大仙来临之际，尽管亲朋好友，那么就是四周团围绕的话，也不可能延缓他的死期。这时候，只有死亡独自一人感受七息分解的痛苦。纵然有不过这个姑娘的财产眷属，也无法带走一分一文一人一仆。虽然心中对此难割难舍，但他们不可能随身而行。当回忆起往日所造的罪孽，实在是痛心疾首。想到恶劣的口来，又是异常的恐惧。死亡这么突然的到来，是那么令人措手不及的，当然会感到满目的凄凉。深沉的景象就像化为泡影，怎么能令人感到不绝望、惶惶不安呢？如果是一个罪孽深重的人，他在弥留之际会想起以前所造的这个罪孽的话，那么害怕都是恶趣的。단단 치가서 너 탐지고 뭐마 둥을 요너리 고는 너 둥을 요너리 다른 건뭐 치와 친남바 그 치가서 통 치와 치원 탐치때 다른 건 친남바 그 통용어지리나 친남반다나 파크요나 요너리 마크뇨나 요너리 니라 쪽감자 흔용 요너리 뜻함치때 치위값스 뭐마 디터라과 주름부치고 소마스타르트 르둥을 아야그 야크나 안들다고 둥을 야크나 다 들다고 둥을 때 랑라연나는 다 추만드나 땡오마 요너리니 다르다니 Tindertan chew dungal the mountain can chew dungal the tartani same to land and derta go dungal the young murgon is the tableau John Goneris。那么此等痛苦临终的时候，真会出现此等痛苦的。那么比如说你们之前也知道，也现年见到过，比如说你们现今的，比如说父亲或者母亲亲朋好友死亡的时候，痛苦之状，自然是你们都是现年见到的。那么如同华智仁波切所宣般的此等痛苦，那么自然是要免的。那么虽然现今没有痛苦，但现今没有免你死亡之痛苦，但此痛苦自然每一个人都要免你的。因此，这个现今把此等痛苦纳入相续，而就如实去熏修以后，当免你此等痛苦之时，那么忍受能做到自在，应该如实去做的。这个告诉，这个送告诉，离满那的放的，也是的，我没吃，这样这个告诉。li mark nyasane de lon sarti gonne te yaram gop chak bona ngom chogda ta goyogna gnism qsam jere ke marangon jeb chak chakna taron yarane te lem matb dem miniba terta gonne te dungar yakna zik。比如说，在临终死亡之时，比如说病重躺在床上之时，那么自然就是无法抬起头，哪怕是几个人就是说夫妻的时候，仍然是无法起身，仍然是有如实的痛苦的。다 자마자삼들이 꼼비 첨 통삼지 요너리단 요나오는데 통매미 통마도 능거 똑는 똑은 꼼는 꼼구연 통는 맞든 통는 맞든 다 들다고는 등을다 요크나시。同样的，这个饮食虽然是饥渴之状自然会显现，但是虽然饥渴，但是无法饮用，如是般的，虽然饥渴无法饮用，仍然是在痛苦之中的。但是这个是对的，然后你普通个给那那个他们知道，我嘛，但你嘛，正啊你喝咋整的，但吃这个人没得门就，我怎么这个那的，我嘛他zungo zamzon na te zare te nyeda manjo da te ngoma stokon yon kongon yon zakum ton riken rin yoko
대 이거는 뭐요는 녀다나 먼저는 팀장은 때 라브지 둥갈 녀고는 하고지들이야 뜻다요 그나지 比如说，有些病人就是以食道癌或者食道炎所致的病重，那么自然你们呢也有目共睹，现量能见到。那么此等，比如说以这个病所患之后，那么最后就10天、15天或者1个月之内无法饮食，他有这样一种欲求之性也能见到。但是虽然饥渴，但是无法饮用，哪怕是1微滴的这个水都无法饮用，仍然是在这样的痛苦所缚、痛苦之中的。나가 뭐 팀자세 지었다르고 팀자 호토고 나온 탐치겠다 니마모 자진 통진 니다 먼저들이 나나나 스똥음 요는 팀다 와르지 때 쿠몽트라 야라 쳇지 샤트르지다 쿠몽고 야라 쳇차 호다다는데 자마트 마라 짐지지 약시 조다는以前有这样一种讲解，比如说被食道或者食道癌所缚的这种病人，那么他就是饥渴之状，无法忍受之时，当时就比如说在他前面，就是说把水就是说举得高高的往下，就听见这个水的声音，或者让他们的家人就在他之前用这个非常好像吃饭的这种声音，就非常就是好像很香的这种就是会用这种知识让他们这样去做。以前很多就是得了这种病的临终之时，就这样的痛苦无法忍受之后这样做的有很多的。或者那大大搞是他们在那看见那个男的有个的呢，我们想查知道，过来知道呢，周上也知道呢，人周些那个呢，这个技术啥这个这个呢，这个大大让知道呢，亲自咱们也让咱们咱们马上呢，都根本的没呢，但那话当么，现在搞出来呢。现今虽然有这种也是食道病而病重的这些，那么自然就是因为他就是说做，比如说顶礼转扰或者是做佛色等等吃状之果，虽然他就是说得了这种病，而且就是无法饮食，但是没有饥渴之状，仍然在欢喜之中，就处于之状。现今的很多病人都是这样的。단 치위 초르와 동에 니에는 머가서는 단나 통디다 나는 그 등을 요늘이다 당아 흔들이 삼직거는데 셈라는데 어동와 등을 요늘이 때 어등을 때 요통디거는 다 셈라 가지스다 스탄네 때 갑트로 요는 말았다 남인나는데 어득 서 니에 머가 아튼 다요늘이 那么同样，一方面是遭受这个病重的痛苦，那么接着会遭受死亡，那么死亡的存在是更加是恐怖和这个就是痛苦。因此之故，那么此等仍然是在郁郁寡欢，就是闷闷不乐之状之中的。哦呀，当吃难吃死就是个那破处呢没，当吃难吃死的那地方是个那破处个马上吃完了没这个呢没，这个第二个单呢活那的。那么自然就是死亡之时对死亡，那么自然就是恐惧的，因为以前的这种引用的胆识也此时对死亡是没有的，因此之故仍然在恐惧和这个是懦弱和恐惧之中。这个三这个등을 단체 디고는 다 와르도 그 천능 그다 등을 그 코, 단체 마타도 시인조는 삼지고는 뜻다고 그 등을 요는 同样的是临终的痛苦就是无法忍受，临终的痛苦更加痛苦，就是中阴的迷乱的显现是更加痛苦，那么仍然是在痛苦之中。다 뜻다 진다 대 아니히 진타 거야 다 홀나 마티브네 소나 아니 녀란 쪽감자 탐치금 타는 거다데 때로 님선자로 단나오나데 다 머흐너즈가 탑즈 대那么此时虽然有亲朋好友，就是不分昼夜的团团围绕在你的这个身边的话，那么自然是这个死亡是无法延缓、无法救补的。다 치카가 값서 나쪽 등알네 아랑 시부고 뇽건데 석시가는데 고사 석시가는데 다로 독단 적사지고 말랑 시부고 뇽건데 뜻다고 등알 요늘이 那么临终之时，自然就是一个人感受这个七息分界的痛苦。那么此痛苦的话，自己一人能承受，别人是无法替代的。龙须的话的没把药讲，切了完没现在的打，
de gormo kon sarja za chimson ta jizelom so odami bayonritan ta titasonen te cherwan yon mar ta cherwan yon maritan tatamche de lu ton de ta chisona chison ta jin yan mar chagnan mar tanus samton mar tatamche ton kyrna moto luna moto cherwan min kon te urdungal te tamche ton ta cherwan min na korchaga jizelom so tamche ken chonchi kazi chu zadi yon de ta yon mar tam trainer goji ko lama matan goji ko rang mong dikpa sakse ta te chan ton ti ta te haung in dikpa ta ta sa samjin jo ba chi on te tang goji ko lama matan ji ko ne te mansong ko dungal ngan da andar ta ta dikpa andar ta ngi san dikpa ta nam ko ne ta ngan song ko dungal da andar ta nyong ko ne samde te semlan jikchte te ton ne 那么如是般的，虽然你拥有很多的这个财产和豪华的房间或者亲朋好友很多，但是此事无法带走一人一文，这是一个仆人都无法带走的。那么虽然此事就是无法带走，虽然此事这蓝色的，但是无法带走的，不管是钱财、房屋或亲朋好友，无法随你而行的。那么此事临终之时，该一年的上司无法一年，而一年的就是往昔所做的罪孽。那么此事，那么痛苦就是更加的，就是说。 更加痛苦。那么此事无法就是说一念上司，而一念就是往昔所造的罪孽之时，想到此罪孽，而就是堕落这个恶趣，那么恶趣的痛苦之时，那么更加的就是恐慌，更加的痛苦的。哦呀，他吃瓦罗的里边念啊，总不那瓦那边呢，瓦张瓦说那的他。 sama taon na te manchi nga manchi taro manchi samji mar to de nga chip samji chiga na mar ta manchi sam da yo taon na chiwa da glover de te on de nga khago tha samji kon ta nyam nga sombu ko na nubdi kon na ta ngom simla anjikster to on re ter taon dor na mer dik ba chen chiwa na chaka tranlang thap chen tranla semji ko kam da na ta hawur duga ko khwa manju ko khjo chak ko dukwa chenere ko shemata ardungal myonere sedete he taktan devji marto jagzata gajiz ngoma yon maris 那么如是，那么自然就是说，那么很多人认为不会死亡，不会死亡，这仍然相续就是这样一种，就是说迷乱之相而束缚自己。但是，一旦这个死亡突然这个说到来之时，那么自然就是令人措手不及的，也感到很凄凉的。那么生成的景象就此时就化为泡影的，这么就是会令人感到非常的绝望的。因为此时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一切都是幻象的，就是说自己所造的罪孽，此等痛苦之状的时候，那么自然口中也只能悲哀的叫出来，手也只能抓胸，那么如是，那么自然死亡只能也这样在痛苦之中遭受着痛苦的。ngar digbab shi bi li tan te ngan son de chi wa lan ji khen tat ran la ran wa yo piti sen chakar pam bi chu hi man nyam de jo ba chi ne nye la su zir chi de tren la frar mo ta be tren sem ji ji kwen nen chwa yo nris 那么他在弥留之际回想起以前所造的罪孽而害怕堕落恶趣的，回想自己在这个自由自在的时候没有修成对临终有利的正法，真是罪悔莫及，心中也锁不住刺痛，禁不住的抓住自己的胸骨，结果在胸前留下深深的这个指甲痕，终就完结了此一生的。等我嘛有那里，哪能现在这个伢种个蛮可能那破事子的。 Lord the Chignate, Mancana Chertings. Tan Mancana Chertondicanata, he is a sin deep. However, Dugata, Co Hujisimna means the Taco Husayakani, Co Charnaki, Co Dugnaki, Co Jetan and Dramatuk, Pamatan Dramatukane, how Dugata, Co Huamanju. Ko lota media, ko mamba, ko heramanju. Ta chimson pamachaka, ko heramanju. Kato lobjaria, how duga said that. Ta cuts the chak that his in deep tandiga. Moma ti mankon tana yotsakambud, Nima Samjizga, Tane Zama Midamanjun.
你们甚至在马上等呢，你见面的是，你们是在马上等么子在喝他是，在你们在喝过去说那他这个，但呢的去南头的，那个的这个。因此，之过那么真会是这样的，临终之时是真是会这样痛苦的。比如说，以前有一个这个兴隆的年轻人，就是因为之前就没有什么死亡，就是在心中有意念，突然你就是得到疾病，而且是您突然得到疾病去医院治时，那么此时就悲哀，就是嚎叫着我就是很痛苦，我怕死亡，我怕痛苦。那么其实祈求他就是舍不得与财产分离，舍不得与这个父母和亲朋好友分离，让医生就是说祈求他，医生不要让他死亡，祈求亲朋好友不要让他死亡。如是就是悲哀的叫声当中，当时把整个医院都在此叫声当中，因此在医院的所有人就是2-3天当中都听见如是的悲哀之叫声之后，那么自然就无法饮食，都在如是的这个就是说痛苦之中无法饮食。那么自然就是如是的痛苦，每一个人都会面临的，也要避免如是的痛苦。那么亲临自身的话，应该现今起就应该修持正法，而在临终之时，就是避免此等痛苦所缚，而如是现今起就应该修正法。但你去用这个把人抓过呢，人抓那，这吃干的到个dungal有那么多，这卡尔说呢，我们吃干就拿这个dungal面呢，拿面呢，菜面呢，哦，这吃面呢，哦，吃面呢是，similar dungal面是我们喝出来就干么样的人。因此，这个现今起就要修持正法，而就是避免临终的时候遭受这样的痛苦。那么临终的时候，这个栖息的痛苦、恐惧的痛苦、害怕的痛苦，那么此等痛苦不服，那么是无法做到。那么要避免或断除此等痛苦，现今就应该修持正法的。这个的，没得真吃完通常那里今日都没落过有，也能修上吧，第二。这马克为公的安松个什么立的，那话他们只能只知道，错话他们只懂了的起，理解中啊的无能安拉那有，你看出没加入的是巴尔顿的话，甚至什么的，瓦尔顿那话看，我们讲那么，西尔拉东的有弟弟人个，你妈怎么了？没有，那那么的，弟弟是攀板的，但比去困难的这样。就是这话没比，这个的，就是嘛，阿明安呢，这嘛，他等去真西巴达，就是呢，跟人吃话老多，我们这话咱们吃个盘比，去就古巴烟巴拉，但是他盘吃话嘛真比，但是人你嘛当上人啦，是，你的当，你的当，最近啦，说比。东的吃的毛什么的，丁的完的，菜里去酿的什么？那么如诵就是若见罪人死亡时，实为因过善知识，如是所宣的。人在奄奄一息的时候，那么恶趣的死者已经就来到了前面，所有的景象十分的恐怖的，一切感受都为甚痛苦，身体的4大累收，呼吸窘迫，上气不接下气，身体颤抖。意识迷乱，白眼上翻，置之不动。这时候说明已经离开了人间了。随着阎罗使者的到来，众人的警戒全然呈现，那时才真是无依无故、孤苦伶仃的，就这样赤身裸体的、赤手空拳的离开人间的。我们谁也不能确保这种死亡今天就绝不会临头，而在死亡除了正法之外，再没有其他可依靠的对象。如云念法时从母胎生，出生之时已死法。所以对每一个人来说，不管是老是幼，死亡都可能突然降临到他的身上。所以诞生在这个世界以后，就必须修持对民众有益的正法。只可惜我们之前并没有一念死亡的观念，而一直在父亲灭地、追生猛士的这个虚度时光，整日为了主宰财产而门路邦波，为了亲朋好友，竟然以贪嗔痴蹉跎岁月，浪费光阴，这的确是令人感到遗憾的事。哦，也对。
다 뜻다리 손으리는데 마흐코네 다 나서 뭐마스크 둥갈때 뇽거는 쳐가서 뭐망한손도 마흐코는 한손 둥갈 따부터 대뇽거는 अर्नवा थामचे तो उन्होंने ता इंजिस्ट रखो छोरवा थामचे तो उन्होंने ता दुंगर मार तो जगह जगह उन्होंने मार लीच जोआ दिन वो नरनर ते यान लगते ता याव युवाचन मार तो उन्होंने ते जगह उन्होंने ते लखवान ताना क्या लग जगह जगह फिर ते गिजी उन्होंने मार ते सेम गंदी ही दिन चल दिन चीज़ काउंसन उन्होंने चिम मिया तासन Chambachan, near Chamo, near Ripa, near Hibat, Rignit and Chimzina, Tanchaka Cas, Digging Trildaden, Yanam Yona, Kabla, Carrion Dudes and the chain danes the Mokona Tim Dionris. 那么同样的，在为死之前，这个恶趣的痛苦如是就是会显现。那么自然就是在这个为死之前，仍然是在痛苦之中。比如说，那么在临死之前的话，自然就是因为四大累受之苦。那么呼吸也是穷迫的，那么气息也是属于是上气不接下气的，身体也是无法就是扭动的。那么此时的话，那么自然以前是非常聪明的，而且是非常聪明睿智的话，那么此时的话也是迷迷糊糊，沉在迷迷糊糊当中，仍然遭受着痛苦的。다티 다서 우 쳇다다 무기자 lok은 로디게 제십시마 파르던 로찬 다티 다서는 때 파르던 로차디 지가 메는 지는 말에 신지 지요 링큰 탐지 지원은 때 어디가서는 진나는 때 소소터 줍줍 다돈 돈다 다 타과나고 다 식탁나고 탐지고 이렇게 잡잡다 대 식탁 통나 신지 링큰 탐지지 하차는 메는 아니 지 메는지 되대 वार्दुक नवाते खर्दते वार्दुक उन्नते प्राण चिंबुता उन्नते गोन में चामित ताक्षिर लखतों ते रोयुती तेरा आते तुंजो नरीने ता ताव कौन चकान दुंगल तावन ता तेरा चामजन चवा आयों कौन नते निबानी योन मारिस 那么此时就是痛苦之状，就是临终之痛苦之状。当这个就是痛苦所缚，最后就是白眼伤犯而不能动之时，那么此时就是已离开此人生，而就是如下世或者中阴了。那么此时就没有什么痛苦之状，那当然很好。但是并非是这样，面临这个中阴之时，那么阎罗使者会拿着铁索，或者说用铁索或绳索套住你。那么此时打打杀杀，那么此景象自然会呈现在你的面前的。那么这个时候才是真正是无依无故、孤苦伶仃的。那么如是之状，如是之状的这个痛苦，那么此会不会在今天会呈现？此是无法断定的。因此之故，应该现今就要修持正法的。第是判一般的，但必须困难的嘛，当然这样的的，假使你把的面的，啊，第那的，阿明安的济南。Jima Tagdana, Chichi Tran, Jima Tagda Chismion, the Terta Gonri, Son, Gilson, Killan, and Chaval over the woman, and Stivatan and Checker Pambitambichu, Drip Gonris, Tarta, Pancheton, Uchekan, Targan, Low, some chip up to Chichinan, Targan Sons, the Yanchoton, and Chava Martin that Kurasing digital, Zuntabdion nesting, Kurasing digital. 타지 인 요네지 코라진지 전지도 소지도 요네지 데데 단들 아니네 좀 아니칸 말 제지알론스타 지도는다 지금 접지도 요네 딱도 지네리다는 다 아닌 니라 라소바 쪼르 감자가 돈데 차다 모습 티 당은다 손들에 단단은 다츠 탐지도는 단데 ರಂ거 스존 ರಂ거 마히 우샤와 란토나 드마힌 잠즈리 삼지존은 셈라 로존 고너리시 因此之故死亡之时，那么唯有义的，那么除正法以外，没有任何能就是依靠这是最近的。那么因此之故，那么也如是所宣，那么从母胎生下之时就应该一念死亡，从母胎生下之时就应该一念正法修持正法，不管是老或者少，那么自然就是这死亡。
亡会讲因的，因此治国，那么自然应该修持正法。因为之前的话，很多人不光是50岁、60岁之前的话，认为有个家可以吃的，那么此家是有边的，能圆满。同样的，以积累财物，那么此财物能积尽的，就是有尽头的，那么就是能积圆满的。如是时常被贪嗔痴所缚，而如是之状之中，那么此等，那么自己都是无法做到。一念此等，就是说此等过患以后，应该如是办而去熏修而修心的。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 de tamchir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ubin chole doa dolvare go Oh